力面会碰到地板吗？哇！大骨熬出来。我们现在进来厨房，这叫溜面吗？还是甩面？溜面，哦，这面看起来很有劲道，然后还要控制好力道，如果太用力，面会碰到地板吗？好，谢谢师傅。好，那中午呢吃完牛排呢，我们这种亚洲味的有没有？果然到了晚上就想说啊，要吃华人的东西，然后呢，我们就找到一家离那个凯撒皇宫啊，就是 Caesar's Palace 呢，开车大概7分钟左右吧，到华人区这边有一家新开不久的这个兰州的牛肉面，听说不错哈，因为这边它有卖各式各样的东西，它除了兰州牛肉面之外呢，还卖什么小笼包也有卖啊，然后蒸饺也有卖，还有卖我刚看到是我非常喜欢的大盘鸡的改良版，叫做大盘羊哦，那我一定要吃，因为我超爱吃大盘鸡的，然后这是不容易吃到，对不对？你又爱吃羊？我又爱吃羊，就大盘鸡的口味加上羊肉，我这个人很爱。然后呢，当然招牌的这个兰州牛米还是要点一下。刚刚服务员特别交代，他们的面呢，全部都是这个师傅啊手工擀的，绝对不是机器做出来的。对。在加州的话，只有很密集的那种一级华人战区才会吃得到这种手擀的面，然后 Vegas 的话也蛮多这种面的，这种店家的，所以他就会把那个制面的区呢，就是用玻璃给大家看，就学鼎泰丰这样子，对不对？就是让大家看得清楚，这师傅在那轰轰轰轰甩得很厉害哈，都是功夫了得。好，然后这个面呢，我光用筷子夹就知道它这个劲道十足，根本夹不断。我刚刚要分一碗小碗的给小桃的吃，他已经一大碗了。刚刚那个这边服务员有交代，他这边他的汤头是大骨熬出来的，而且呢没有放味精，所以对小朋友吃起来也比较健康。它虽然煮得很软，可是呢，一般吃到这样的软度，你会觉得它是不是已经煮烂掉？可是不是，它还是很绵密，然后也是一样，就是面还是维持它的完整性，对，嚼劲呢也还蛮好的。但是它不是那种很 Q 的那种，当然也可能是因为我们有点放得凉一点，为了让小朋友不要烫到嘴，所以我们稍微等了大概5-6分钟才吃。跟台湾的红烧汤头有点接近，可是它的那个香料部分就是兰州的那个新香料。然后呢，蔬菜这应该是菠菜，也给的蛮多的。兰州的牛肉面它有2种，一种是牛肉片的，那这类似清炖牛肉片。那牛腱的那个切片，我个人比较不喜欢，我喜欢那种红烧的牛腩，吃起来比较够味，所以我们点的是这个牛腩的版本。哦，这肉真的不错，非常的入味，然后不是只是酱油会死咸那种，是任何各种五香的卤料都有进去。对，它是微微的辣油在上面，我吃起来是微辣。那小朋友我觉得他也 OK。哦，谢谢。你看这个又是比我脸大的这个，而且我常常说我的脸是巨大无比，但是呢，这个还是很大份一份的凉皮。我以为凉皮是小菜，有没有一小碟？它这已经是这个大盘凉皮了。好，来，这个就很 Q 弹了，跟刚刚面不一样，面是刚好是。就是热的汤面呢，它煮下去就是比较绵密一点、牵丝一点，好像那个美国人吃披萨有没有？拿起披萨来牵丝，牵得很长一条，那面就有点像那个感觉。那凉皮呢，就比较像果冻一样，就是吃起来比较 Q 弹、爽口。然后它已经加了一点辣椒油，也是自己弄的辣椒油，然后麻酱一点点酸味，让它更清爽一点。然后 Vegas 这种大太阳啊，就很适合吃这种料理。它这是金钱肚凉皮，它的咸度上是清淡，它就用芝麻和一点酸，还有一点辣去带动它，所以呢不会说让你吃了几口有没有，又要再另外配面配白饭，那你的碳水化合物就爆表了。大盘羊肉来了！哇，哦，真的很大。哇，好大的一盘。好啦，大盘羊肉真的是非常的大盘哦，瞬间一比那个凉皮刚刚看起来就瞬间小了很多。对，这凉皮。大师傅说您这个您这是牛肉卷饼。好，谢谢，太谢谢。哇，大头被招待了。这样的体重要再破表了。来，先来试试看这个大盘羊，第一次吃哦。它这个面跟粉是不一样的东西。它是宽的面条，那这个粉应该是米做的。或是豆做的，反正吃起来的那个质地是不太一样，宽度也不一样，韧性也不太一样。那酱汁啊，就是让你一口想接的一口，它味道很够，但是又不会让那个面觉得咸到吃不下，有没有？刚刚好。
它这个酱汁明显是跟这个羊肉是已经在一起炖煮非常久的，所以第一，它除了羊肉非常的软嫩入味之外呢，就连它的酱汁的羊味、羊骚味或是羊的那个，像我个人是很喜欢那个羊肉的味道的，全部也炖入在那个汤汁里了，连这个青椒有没有，都已经是软烂了，也炖到入味了。外面气温再冷一点的话，吃起来会超级过瘾的。这一盘呢，$30，大概就等于是2碗面的价格。但是我个人觉得它的肉呢，应该是超过一般2人份的肉了。面的话呢，大概至少也是1人半份的面。好，我觉得值得点哦。今天吃的很满足，这道菜我很喜欢。当然，我不是那个兰州人，所以我也没办法知道说这个东西是不是就在中国大陆里面吃到的这么的这个味道。搞不好它每个省也有不同的做法，或每个厨师也会有不同的配方。但至少我个人觉得吃起来很顺口，它不会有太多很让我没法忍受的一些辛香料的味道。我觉得吃起来就是很好吃。就跟我以前很喜欢吃大盘鸡的那个感受是一样的。接下来呢，又来到这个比我脸还宽的牛肉卷饼。哇，有放了葱、黄瓜丝，然后那个牛腱片，应该就是那个兰州牛肉面的牛肉。好，来试试看。它厉害的地方是在于它的饼呢，煎的那个上色的部分，刚好是除我喜欢的，就是有点微焦、深褐色的一个焦的部分。然后油呢完全不会油腻，然后吃起来那个肉也非常的好入口，就是软软的。那个黑色的那个甜酱。跟那个青葱给你稍微一点的那个呛辣，有没有呛的那个青葱的那个呛味，吃起来刚刚好，不会是死甜。然后黄瓜也带了多一点清脆的口感。然后呢，你觉得有好吃吗？好吃。对啊，对嘛。然后这是他们的盐酥鸡。那我刚刚一问，我说餐厅的菜色是兰州的菜色，那为什么会有类似台湾的盐酥鸡？他说因为这边呢游客比较多嘛，然后老外也比较多，所以老外一看到那种只要是 popcorn chicken 或者是那种 spicy chicken 这种类似盐酥鸡的东西，就一定会想点。那小朋友当然也是，他自己有先说，他说应该没办法跟台湾好吃的比。所以我对他期待并不是很高，因为只是小达德他自己看到菜单就说他一定要点这个，所以点给他吃的。因为它至少咸度是够的，而且跟台湾盐酥鸡的那个腌的入味的程度是合格的。只是因为它盐酥鸡的那个部位它比较细长一点，跟台湾有些那种比较粉也比较属于厚实的那种盐酥鸡的口味比起来是比较接近的。那台湾也有一些店家是粉稍微薄一点，那这里的话是肉比较小，是吃口味的，就像配酒那种口感。就脆脆的，那就不会吃到那种喷汁的盐酥鸡。但是不同系列，那当然台湾的话会加上一些9层塔，有没有？就会更像。大部分的一些台湾小吃店呢，也有分 A 级和是普通级。那这个大概就是比 A 级再稍微的少一点，就是离台湾的家乡味来讲，腌料各方面的口味会稍微一点点的不一样。但我觉得它的至少腌料是很够的，而且诚意十足。那我们就享受一下这个温暖的晚餐。好，早安！今天是我们在 Vegas 第3天，第1天是下午才到嘛，吃了晚餐，然后第2天呢，我们去吃了牛排，下午呢逛了一个很累的景点以后呢，然后晚上去吃了那个大盘羊，后来回到饭店因为已经躺昏了，太累了一整天。那为什么这么累呢？我想说借这个时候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半年前吧，几个月前哈，大概就是 Vegas 有一阵子就狂传那个有一个大球的那个建筑物的那个照片给大家看，就是那叫做 Sphere， 然后里面是有剧院，有这个高科技的一些互动，还有也会是一个演唱会啊各种表演的一个展演中心。那大家看到那个一定很好奇里面是什么，对不对？那所以我就赶快上网去看，原来他那边现在就是有在卖门票，然后就是可以去里面看秀。那到底是什么秀呢？我从官网的介绍里面呢，它其实讲的也就是有知道说它是分为2部分大概是快2个小时左右。然后第一个部分呢，比如说4-5分钟是说什么一个高科技的互动，可以跟机器人互动啊，然后参观那个场地的里面内部。然后第2个部分呢，就是看一个叫做 Postcards from Earth， 就是从地球送出的明信片这个电影，大概是40-50分钟这样子。所以我想说，那值得带小孩去看一下，因为小孩子一直觉得说那个球，之前我们来的时候，它的球的外观每次各种的动画有没有？一下是眼睛眨，一下就是地球，一下是天堂，一下是各种动画。篮球的时候呢，我们暑假来，它就是一个大的篮球的动画，我们就定了。为什么我想要分享给你们看呢？因为我觉得这个经验对于未来的游客，我觉得会很重要。就是网络上看的，像我们那时候是定下午4点半
的开始的时间。那我们会以为说4点半进去应该就是门口收票，顶多就是花个10分钟、10几分钟，就像我们之前去看篮球赛什么，就是你大概那个时间的前10几20分钟到，你就是很快就安检，然后就进去就好了。结果不是，我们4点半呢在那边排队了以后呢，实际上我们其实在4点20分就到那边以后，大概还在外面再排了大概40-50分钟，才轮到我们能够进去。然后进去，我想说，那我不是第一部分的一个互动的展览的那个体验活动不是都没了吗？结果不是，它事实上真的进去里面，你才知道，它其实就有几个机器人，大概可能3-4个吧，4-5个机器人在那边，然后大概就是用 AI 控制。然后我在网络上有爬文，好像就是你可以跟他讲说，问他跟他机器人聊天，问他一些问题，然后甚至你叫他唱歌，他也会唱歌给你听；叫他讲笑话，可能也会讲笑话。好像我有爬到有美国人的网友留言，但我不知道是真的假的，是好像那是背后是有演员在操控的，就在对话，是不是机器人自己的及时的回答，还是那是一个演员在有帮忙操控，还是在帮忙讲话？我不确定哈。虽然我有看过这样的留言，所以可能等更厉害的观众去查证。但是呢，一个机器人周遭大概都围了大概 maybe 40-50个人，所以根本其实你没有第一个去抢到位置，你可能要互动你也排不到你啦。基本上一次进去看表演的，我们还是平日的下午4点半去，都是几千人。那我相信周末会更多。无法想象，如果今天是冬天或夏天的时间，你们在外面要排40-50分钟，在那边太阳晒的话，会多么的辛苦。因为 Vegas 很干燥，我们光是在外面排队40几分钟，可能就要喝完一杯水，然后进去呢。又赶快来找饮料，赶快又买了三杯汽水，买了3杯饮料，然后所以这第一个点就是带小孩的要去看这个活动的话，可能要先注意，最好留意天气，因为很有可能你就需要在这个户外排队40-50分钟才可以进得去。它一张票价格大概是一个人大概是120到200多块，看那个你选的剧院的位置，然后远近。那我们的票价大概是中间的票价，它一个人大概150、150、160。当然我不知道平日和周末有什么票价可能会浮动啊或怎么样的。好，那这次的那个。参观这个圆球的这个建筑物啊的 Sphere 呢，我们官网因为上查了一下，就发现说它有说禁止携带任何的这个摄影的设备，然后只有手机可以带进去。当然我也不知道它是真的是执行的多严格，但是就是因为它有这个规定，所以我们去的时候呢就不敢带这个摄影设备去来拍摄给大家看里面的实际的那种就是很精细的画面。因为我们之前曾经有碰过一个案例，就是去看湖人比赛的时候，我们带一个小 GoPro， 结果都在安检的时候说不可以带。还好我们那个时候停车场其实不远，我就赶快又跑回去停车，把那个 GoPro 放回车上。那我们这次因为在 Vegas 停得更远，所以呢就是不想说冒这个风险，所以就连那个相机这次就没有带进去了。但是我们还是有用手机，他是说可以去用手机补一些画面啊，给大家看一下。这里的饮料。百事可乐一瓶都是7块左右。不知道啤酒吗？还是某种啤酒？好可爱的包装哦！哇！电影实际上终于走到看到呢，是非常非常的精彩。它是一个等于是在你的视野里面，你是整个到你的。就是上半部就整个半颗圆球都是电影的一幕的感觉，所以是非常的精彩。然后我不要在那边爆雷哈破梗，就是简单的就是当你看完这些所有的电影长达40-50分钟的电影以后呢，他把全世界各地的这种精彩的人生有可能看到的画面都全部把你放给你看的哈，深入其境的感觉。所以呢看完以后呢，一个结论就是。未来我们不用再买机票去全世界各地旅游了，因为所有的全世界的精彩的画面你都已经体验过、看到，只差没有吃到。所以看完这部电影呢，我不会有任何欲望想要去什么国家公园啊、大峡谷或者什么什么有些国家的什么一些复古的建筑啊、经典的，不管是欧洲、亚洲、美洲、南美洲什么森林啊、冰天雪地什么，我都已经没有欲望再去了哈。也可以节省不少机票费和时间，除非当地有特别好吃的东西，不然我根本没欲望。所以它官网上有说不可以带大于6寸乘以6寸的一个包包进去，官网是说这样说理论上是只能带很小的那种包包或小皮夹进去，但是实际上游客我看其实很多人都是背着大型的，就是背着大袋子进去，然后其实这种东西就是看当天的状况，那个保安人员他们觉得要安检的时候，他们要多严格。所以虽然我们自己是有遵守规则，可是我也看到其他人带的比较大的包包也是顺利都进去了。那当然表面上他也是说是禁止携带任何外面的食物和饮料的。
那有些人可能会带个空水瓶进去，它里面有饮水机可以装水。如果你不想要花7块美金或6、7块美金买一瓶矿泉水的话，你可以自己带水进去啊。那看完以后呢，应该就要匆匆的离开，因为下一场又要几千人出来，所以你几千人出去，要几千人进来，光是这样又花很多时间。但是我觉得电影是值得看的，那个票价当然是不便宜，所以大家可以斟酌。好，就简单的分享一下，相信对于很多带小孩的家庭的话，这个资讯应该是有点帮助。I just wanna know what you think about me when the summer's over. Hey, yeah, it's been a blast. I still remember even after October. And when the winter falls, just think about me and I'll keep